平安。咱礼拜真侪人伫遮受洗，真感谢上帝，真做上帝的囝儿是一生上水的祝福。你的祝福毋是单单临到个别尔，嘛上帝讲安尼的祝福嘛要临到千代。全部看起你一个微笑，你一个安慰，你是有影响力的。你甲隔壁讲，你是有影响力的。 但是，敢若上帝互伊成长。即马，请大家站起来，大声唱歌，得到咱的上帝。一切荣耀和荣归主爱，一起唱你的永恒。 相信大家拢有感受到咱这个气候的剧烈变化吼，
明明拜五中昼吼是穿短啊、短裤、毛甲，想要叫唔敢，准备像讲迄落鱼批要收收的啊，要热天要到啊。有阵较炎热的时阵，气温溜滑梯啊吼，然后佫有风，佫有雨，佫真寒。拜6点飞机，围巾、外衣、外套啊、毛衣拢已经出来啊。即摆吼，咱的天气有气象预报连变，毋过咱的人生无通预报，所以常常咱会感觉真优秀，嘛毋知明仔载会发生啥物代志。咱常常听人讲早到伊就明明好好，今仔日哪会发生这个代志？就是因为人生充满了无常，所以咱常常感觉真优秀。拄着欢喜的代志，嘛毋敢伤欢喜，感觉人生的后一步充满挑战甲危险。但是耶稣讲，伊留予平安予咱，伊已经赢过这个世界。真大痛苦、患难、试炼、水火、压力、困苦、破病，也是你感觉无盼望、无力量，感觉充满无力感。但是咱的上帝知影，咱的阿爸爸深知咱每一个人的情苦，伊深深疼咱每一个人，伊予咱的毋是咱倒担当的，咱嘛较知较是，咱的上帝疼咱，伊掌管今仔日，搁较掌管明仔载。